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东网视频，我是奇哥。被视为最强新冠变种的 Omicron 亚洲首宗个案赫然在香港爆发。自此开港这一刻已经发现三宗个案，最新一宗确诊 Omicron 的个案是一名37岁男人，他今个月24号去过尼日利亚，经埃塞俄比亚和泰国到港，并已经接种美国研发的莫德纳疫苗。大家看到Omicron 这只变种病毒真的不是人禁品的，上述最新 case 接种过美国疫苗都未能幸免，那就不怪得各国对 Omicron 如临大敌，严防死守。一向在防疫方面先知先觉的以色列固然是手起刀落，果断宣布锁国两个礼拜，禁止外籍旅客入境，不少国家也都视香港为疫埠。俄罗斯和瑞士已经宣布曾经到过香港的外国人将不可以入境，菲律宾极有可能同样对香港落闸。最新消息是假难民生产大国巴基斯坦，当地政府宣布禁止来自香港及6个非洲国家的航班入境，这些就是港府企假难民之父之流，假仁假义沽名钓鱼的结果。你当人兄弟了，人家当你契弟。不过港产官僚就是这样的，永远是手指咬出不咬入，对外人永远好过对自己人。直到目前为止，只是针对非洲南部7个国家以及南非禁止在21天内曾经逗留当地的非香港居民入境。至于德国、意大利、捷克、澳洲和英国，虽然已经发现 Omicron 个案，但却未被港府列为 A 组高风险地区，依然是 B 组中风险地区。无论是否香港居民都可以来港，只是靠酒店检疫来防范。你知啦，圣诞假期就来到了，大批留学生回香港度假就顺便避疫，随时走漏新变种病毒进入社区，危害700万港人。对于被批评开门一毒，食物及卫生局局长陈肇始就说了，正继续密切监察不同地区的疫情，并会将出现 Omicron 的地区纳入 A 组指明地区，名单呢就稍后公布。咁奇哥我就不明了，喂，新闻都报晒啦，仲等咩啊？系咪要好似山姆大叔咁去当地搞个溯源调查，先至再定下一步行动？定是等班官在外国读书的班高贵子弟买好晒机票回香港先呢下？大家不要怪奇哥我阴谋论，一场疫情就好像照妖镜咁样，反映不少港产官僚心目中人人平等，但某些高等人群呢却比一般市民平等。澳洲大明星来香港取景振兴经济，自然可以啪啪走啦。陈肇始忍住不去探班慰劳，已经可以说是非常克制的了。当然啦，即使同样是香港人，亦都有369等之分，去书展的高雅之士抗体就应该多一些，入场人数可以定在85%。动漫展班友成脚牛屎，属于播读高危人群，所以入场率要限制在50%或以下。有人说政府执意与年轻人为敌，故意煽动反政府情绪，空穴来风未必无因的。还有最离谱的是，病人住在公立医院和被放逐去到西伯利亚就没什么分别的。如果有宗教信仰的，除了祈求上帝保佑，还要祈求护士姐姐芳心喜悦，大发慈悲。事关疫情下，家属一律被拒于病房门外，无论是送衫定送水，亦或了解病人最新情况，都要在病房外揿钟仔，由又靓啦，又可爱又善解人意的护士姐姐带路。是啊，去到这个绝境，人在矮檐下，不得不擦鞋。问题是为什么私家医院又可以放行病人家属探病的呢？难道又是病毒专拣穷人侵袭？去到这里一定有人说，奇哥你这么厉害，你去做粒笨，读者大哥大姐们是米饭班主，宝贵的意见自然洗耳恭听。那都请诸位留意，对港府防疫表现不满的除了奇哥等刁民，还有北大人。是咯，他们这么厉害，他们去做粒笨。其实明眼人都看得到，对待北大人要求港府防疫服从全国一盘棋的要求，港官们基本态度是口里说得，身体却很诚实。有传港府防范 Omicron 漏洞百出，同内地通关的安排可能出现变数，
點知陳局長啊，老神在在話睇唔到對通關有咩影響喎、啊？到底是真傻定假懵，就要問翻阿姐佢自己啦噃。但奇哥淨係知道內地當局啊以提面命，要港府收緊防疫政策，其中包括取消機組人員免檢疫安排。點知港府咧又係當耳邊風喎、啊，仲有通關碼問題啊！商經局局長邱騰華就講到明啦，香港需要以自己為本，選擇迎合社會需求嘅防疫模式，暗示未必會完全照跟內地嘅健康碼。而最離譜的還是港府一方面搞本位主義，防疫令搞一套，另一方面又想要特權要求阿爺特別照顧。聽說港府正和內地當局就熔斷點講價，希望由一個群組在本港爆發放寬到兩個。喂阿哥，現在明顯是香港方面等著通關，港官有什麼底氣和內地同僚討價還價？更何況人家澳門是防疫模範生，一樣都是一中即停，香港憑什麼搞例外主義啊？呢嗱，有人心水清了，越接近中港兩地通關，防疫甩漏的怪事就會越多，通關之日可能就是爆疫之時。國安法強棒出擊，黑暴王人和外部勢力將香港從國家分裂出去的圖謀無從着手，但香港疫情死不斷氣，客觀效果就是切斷和國家的聯繫，可以說是能英美勢力所不能啊！通關好事多磨，到底是天意弄人啊，還是有鬼作梗？看官們不妨自己判斷啊！好了，今集節目時間來到這裡了，大家覺得是 like 啊，搞錯還是吃花生，投票告訴我們啊！